弟兄姊妹平安，今天是2022年的9月20号。今天的经文是诗篇第106篇40节到48节，耶利米书第10章第1节到16节，哥林多前书第9章19节到23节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甘心服侍。服侍的心态非常的重要。我们在上个礼拜有谈到了寡妇的2个钱。虽然寡妇的2个钱是以奉献钱财来切入，但是我们都知道奉献并不只是在谈钱财的奉献，更是谈到全人的奉献。在教会里面的服事，我们也是以奉献的角度来看，奉献时间，奉献能力，甚至就读神学院，我们也称为是奉献，或是说献身。奉献是为了什么目的？是我们要探讨的。前一阵子，联电的前董事长曹兴诚先生，他宣布了将要捐献美金1亿给台湾，加强国防，那就引起了各方的讨论。当然，这个讨论当中褒贬都有。那基督徒呢？我们是真心、甘心，这是实意的奉献呢，还是我们在这个服事的后面有其他的目的呢？就像耶稣的门徒约翰与雅各2兄弟一样呢？虽然我们都知道天下没有赐下别的拯救，没有人可以跟上帝来相比拟，但是我们时常仍然看到基督徒以自我为中心，不是以上帝为中心。就读神学院就是最怕的就是以学术为中心，而不是以真实的信仰为中心。耶利米先知这样提到：上主啊，没有人能够跟你相比，你真伟大，你的圣名大有能力，你是万国的君王，谁不敬畏？你应受尊崇，列国的智者和君王，没有一个比得上你。他们都愚蠢无知，他们能从木头偶像学到什么呢？他们的偶像镶着从他施进口的银，从乌法输入的金，都是木匠、银匠的创作。他们穿着蓝色、紫色的衣服，都是巧匠的作品。上主啊，唯有你是真神，是永生的上帝，永恒的君王。你一震怒，大地震动，你的怒气使万国站不住脚。我的子民啊，你们要向他们宣告，偶像不是创造天地的神，一定会被消灭，从天地间消失。先知感叹当时候的以色列人，虽然知道上帝是唯一的真神，但是生活上却仍然以自我为中心，自以为是的去追求自己的偶像，却不是甘心的跟随上帝。总是在苦难来临的当中，他们才会想要回头。我们要问，
谁是你心目中的偶像？只要是那个在你心中的地位高过于上帝，高过于上帝的律法准则的话，无论是手刻的木头，或是哪一个人物、哪一件事情、哪一个物品，这些都是你的偶像。想一想，就如同先知耶利米所说的，对上帝我们并不是那么的甘心跟随，但是对于偶像却反而好像死心塌地，就如同好像这个没有偶像就会失去生命一样。我们都忘了，上帝才是全能的主，上帝才是创造的上帝。圣经说，上主以大能创造大地，以智慧建立世界，以聪明开展天空。他一发令，天空的水就澎湃。他使云朵从地平线浮现，他使闪电在雨中发光，使风从自己的仓库吹出。这景象使人自觉愚蠢无知，竟将对于自己造的偶像失望，因为他们造的神明虚假，没有生命。偶像毫无价值，荒谬可笑。上主对付他们的时候，他们都要消灭。雅各的上帝不像这些偶像，他们创造万物，选召以色列人做他自己的子民。他的名是上主万军的统帅。我们要如何的甘心的服侍，奉献自己？保罗在给哥林多教会的书信当中这样提到他自己，他说：我是自由的人，不受任何人的奴隶，但是我却甘心做大众的仆人，为要争取更多的人。跟犹太人一起工作，我就像犹太人，为要争取犹太人。虽然我不处在摩西法律的控制之下，我却像活在法律下的人。我要争取法律下的人，同样跟法律外的人一起的时候，我就像法律外的人，不受犹太法律的拘束。我要争取法律外的人。然而，这并不是说我不服从上帝的法律。其实我是受基督法律的约束，在信心软弱的人当中，我就做软弱的人，我要争取他们。所以在什么样的人当中，我就做什么样的人。无论是用什么方法，我总是要救一些人。我为了福音的缘故做这些事情，目的是要跟别人分享福音的好处。甘心的服侍是愿意全然的奉献，就如同保罗在宣教的过程当中常常遇到一件事情，就是圣灵不允许。这个时候保罗他没有坚持自己的想法以及他规划好的路线，他就改变自己来跟随上帝，这样才能在服侍的生命中去展现出信仰的见证，才能够活出
甘心乐意的奉献生命。诗篇106篇第40节到48节。因此，上主向他的子民发怒，他对他们生厌恶的心，他使他们落在异族手中，使他们受仇敌的管辖。他们被仇敌欺压，没有丝毫自由。上主多次拯救他的子民，他们却宁愿走叛逆的路，更陷入在罪恶当中。可是他们一呼求，上帝就垂听。他顾念他们的苦难，为了他们的缘故，上主记起他的约。由于他的慈爱，他回心转意，他使俘虏他们的人怜悯他们。上主，我们的上帝啊，求你拯救我们，求你从各国把我们领回来，好让我们感谢你，颂赞你的圣名。要颂赞上主以色列的上帝，从亘古到永远颂赞他。愿万民同声说阿们。我们要赞美上主。感谢上帝赐给我们救恩，使我们能够得救。求主帮助我们，使我们愿意回应你的呼召，甘心诚心的奉献，回应我们所得的得救恩典。感谢祈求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们。